所以联谊公司在台湾现在是一个专业的公司，是不是？算是新兴的产业，在最近单身市场还蛮蓬勃的。对他们用很久，但是算是近几年来才越来越多人可以接受联谊活动这样。你一个月可以办几场？一个月，我们现在每个礼拜都有活动，所以至少4场。班班，你是认真要参加联谊的吗？我们班就有个同学收到，就是有一场联谊，就是在那个金山的海滩某个地方这样。那我们当下其实也不疑有他，想说可能是烤肉 party 或者是一些什么海滩 party 之类的。好，于是时间到喽，我们当天就去。就最好笑的是，我们到那个现场的时候，工作人员就是主办方还说，请欢迎走下来这样。我们下去的时候非常傻眼，没有看到沙滩，就是一堆石头，然后一张桌子，然后上面摆的就是法器跟符跟一本佛经，你还要跋杯。宝贝，如果你一个圣杯，你才能参加后续的联谊，因为要确定你的灵魂是干净的。然后这当下我们就觉得很傻眼，想说我们不是来联谊吗？怎么会有点怪怪的？好，我们也不疑有他，就继续参加，想说你们也太不疑有他了吧？他找了一群没有疑问的人。所以害羞派的男生在联谊活动中受欢迎吗？其实我们发现一个很有趣的事情是，男生喜欢的女生，因为我们最后都会做那个好感卡。男生喜欢的女生，大部分都会可能锁定在1、2个人身上。我可能这个女生有8个、10个男生都会写她，但是女生喜欢的男生就会分很散，就是不会锁定在一个人身上。我们发现女生看男生的点不太一样，可能有的人重的是外形，有的人重的是谈吐或幽默，或者是他稳不稳重。但是日本现在有一种联谊，我觉得就非常好玩，它是把整个封街。就是马奇空，就是他，比如说把整个永康区就包下来，然后这一天你参加的人，只要在这个范围里面，你遇到的都是来联谊的，所以你们就可以走在街上，对。那不小心路过怎么办？你就是那一天可能他就会有一些区域不会让人家进来，那就是可能那几个区那几条街，那你只要走在那边逛街啊，比如我看到他走在这边，其实他就是跟你一样来报名，你就可以在公园里面跟他聊天，然后就到旁边的一间拉面店吃饭。所以东区其实有些巷子很适合玩这个。对，像这种我觉得就很健康，有一种生活感，可是又没那么尴尬。成功率最高的是手拉胚联谊吗？手拉胚对，还有小型的烘焙联谊也是都会。手拉胚其实是很情色的东西。那个力，什么那个电影，对，而且力道没拿捏好，它就会突然变很长很长。人家应该不是在聊这件事吧？